今天我带你们过来看大叔做蜂箱啊，大叔又开始添加的蜂箱了。过来几单了啊？过来几单了啊？My body, my body is damn damn nice, American.看一下 大叔的蜂箱，你看，哇，这几个大蜂箱看到没有？蜜蜂全都来了。哇，你们看到这蜂箱还是很强的，较大的蜂箱。这些蜂箱都是很强啊，你看这里。不过在这个位置放的是带劲了。在这一段时间呢、这一段时间又到了三十多箱这个蜜蜂，在今年的这个收获还是很不错的，去年好多啊。哇，你看这一个更不得了，看一下。问你过来等你呢？我哪里可能被笨？别咩的。大叔的今天又做了两个蜂箱啊，这速度还是比较慢。他说这个缺的木板太多啊，没有这个材料了。但现在的蜂箱，所有的蜂箱已经将近有100个了，都是自己做的啊。他都是自己做的，你看，他这个手工还是特别好。然后啊，这些大蜂箱真的就是不用说了，你看。这些超级大的蜂箱都是有一些是去年我去山坡上帮的一起扛回来，那时候真的是特别的辛苦的。挡住下半没事的，不行。